其实你不一定是低碟啦，你用，不然如果你低碟不行的同学，你干脆搬到 C 碟也可以，只要是根木底下都可以 ，C 或 D 啦。那如果等一下好像有同学可能刚刚那个放在 D 碟不 OK 的话，那不然你就把它解到 C 碟啦哈。那一般我习惯都是放在 D 碟底下哈，啊，特别注意就是一定不要有那个中文目录，然后执行那个 setup 这个。再执行这一个，好，OK 啊，这样就启动起来了。不过你再把它执行起来啊，这个 start 一下，那么这个 start 的时候呢，它会跳出一个什么？允不允许那个你存取的权限？会跳两个东西，好像跳一个还跳两个。记得一定要允许，因为如果你不允许，那个是防火墙。那所谓防火墙的意思就是说呢，因为呢，如果你将来一个网站，你要让别人连到你的电脑。那你要把那个什么通道打开，那通道的部分呢，一定就是80这个 port， 80这个 port 哈，必须要打开，不然防火墙关闭的话，任何人都进不来，等于你的网站放你这边也是进不来哦，所以你要允许才可以的哈。好，那另外的话就是说，记得按 admin， 好，然后预设的我们的路径一定是 http 冒号两个斜线 localhost， 哦，然后打102好了，我们就可以看到。我们这个网站啊，特别注意啊，如果你看到了，恭喜你，那应该你这个动作就完全没问题了哈。啊，千万不要像刚刚有同学放了一个空的东西，就是放那个练习档，练习档本来就是空的，里面就没有东西，里面哦是 OK， 一定要，那表示当然你已经成功了，就是你放空的啊，其他大家应该没问题哈。好，那再来的话就是说哈。如果你今天要让别人看到的话呢，特别注意哦。如果你输入 localhost 哈，别人是看不到的。localhost 这个意思就是指的是你现在电脑的位置的路径。那如果你要打，比如说别人的，就假设我要让你们连到我这一台伺服器的话哈，那我要怎么样知道我现在的所谓的 IP 位置？这个有点像哦，你们那个要。哎，怎么样？要给别人打电话进来，你要先告诉别人你的电话号码吧。如果你不给他电话号码，他怎么会知道你的电话号码？也就当然就不可能打电话给你哈。所以呢，你要怎么知道你现在电脑的 IP 位置？啊，特别注意啊，有几个方法哈。比较简单的方法哈，我教各位几个方法。一，你按滑鼠的右下角是不是有一个好像插头，然后有一个电脑的形状？这个地方按右键。右键之后呢，请各位找到什么开启网路和共用中心，这个按右键哈，开启网路和共用中心，点击它左键，再来的话呢哈，请各位看一下哦，这边呢就是你连上网路的相关的方式，这个是你的电脑名称了哈，那你要怎么样知道说你现在电脑是用什么连上网路呢？那特别注意哈，这边有个网际网路，那你可以当然连到，这个是我们学校。如果说你要连接的话，特别注意哈，这个在网际网路的下方哦，有一个叫区域连线，特别重要哈，你可以从哪里呢哈？这个地方找到区域连线这个选项啊，记得就是这个右下角这边按右键啊，开启网路中心，进到这边来之后哈，然后点击它之后的话呢，你就可以看到你现在电脑的 IP 位置了，在哪里，详细资料。详细资料呢，请各位看一下你的 IP 位置是多少？这个 IPv4 位置有没有？我这一台电脑是 140.138.3.154， 那理论上哈，全世界的任何一台上网的电脑，它的 IP 位置都不会一样，也就是说呢，不会重复哦啊。如果不会重复的话，意思就是跟打电话一样。那也就是说呢，我如果今天希望哈。等一下你们也可以打这个网址啊，你如果打这个网址哈，在哪边打呢？在你的浏览器上面打什么，把这个 localhost 改一下，改成什么呢？改成 140.138 点多少点多少啊，记忆力非常好哦， OK， 好，表示有在认，有注意力有集中了哈，好， OK， 好，那输入之后的话你按 enter，基本上哈也一样，怎么样呢？会连接到我这个画面，因为它会知道说，透过这个 IP 位置连到我这一个有没有
这一个电脑，好 OK。所以，如果你打这个，它当然是 SAMP 啦。其实打这个位置等于是我这一台的，啊，你特别注意哦，就像打电话一样，任何一个号码都不能打错。如果你打错的话，那当然也是连接不到了。OK 哈，所以呢，等一下哈，请各位试试看，你找一下你自己的 IP 位置，然后呢，你可以请旁边的同学，帮你试试看。能不能连到你的电脑？如果可以连到，那恭喜你。那也就是说，现在也许不是一定在教室里面了，在全世界任何地方，他只要有连上网络的，你要给他看这个网站，你只要告诉他这个位置就是 IP 位置，它前面一定是 HTTP 的，后面呢加上斜线 102 Enter， 他就可以看到了。 OK， 应该懂那个意思吧。所以呢，如果你家里的电脑都没有关机的话，其实你只要把这个 SAMP 挂上去，你的电脑就是一台伺服器了。啊，当然它有这么样的能耐吗？当然不是，这个只是它一个非常小的功能。那如果说呢，我今天我希望呢在这边架设一个网站，提供人家一些档案，包含就是影片啊，或者是说档案的话，一样嘛，我可以在这边 HTTP 这个按右键新增一个资料夹，这个资料夹呢也许就是叫做 DW 好了，这个目录。那比如说我今天呢，我要分享一些东西放这边，比如说你们等一下，我想应该有同学有一些档案还没下载，包含哪一些呢？练习档，好，我把它放进去，然后上课的 PDF 那个就是题目档，还有那个这个 Dreamweaver CS6， 还有云端伺服器。那另外的话还有什么呢？像我们上学期的影片，比如说这边假如说我们今天要上的是106好了，比如说106，这两段影片啊，如果说你要预先看的话，我也可以把影片放上去，这个是之前上课的影片档。那假如说我要分享 给你们的话，你们等一下怎么可以找得到？很简单，第一个记得我的这个有没有 IP 位置。第二个的话呢，因为我有在根目录里面呢新增的一个目录叫 DW， 所以你只要把这个改成什么？改成 DW， 你会发现哦，我现在的电脑，马上就变成云端伺服器了。 Enter， 各位可以看到有没有练习档？所以你如果等一下要下载那个我们今天上课的影片档，很简单，点下去它就直接播放了。好 OK， 今天的上课的练习，这是上学期的了，上学年的。好，那你按右键你也可以什么另存目录，另存目标。好，或者你可以用 Chrome 也可以了，把你另存目标然后放在哪里呢？放在桌面上下载，有没有办法？不过它有个缺点，就是说它那个看到的有些可能是乱码，不过你另存的话它应该就恢复正常了，应该是这样。这个云端伺服有些是什么圈圈，可能字数它有限制。那如果你们像那个 Dreamweaver 你要下载的话，你也可以从这边拿，不一定要从那个云端，你也可以拿另存新档，然后把它存在桌面上。那这个速度的话呢，会比你从云端下载来的快非常的多。为什么？因为我们是在内部网络 intranet， 速度的话呢会是从Google 的伺服器下载会快，因为 Google 的伺服器也许是在美国的什么好像我记得是什么爱华达州的那个沙漠里面的地下，很地下的地方，那当然你如果绕到美国再回来应该会很远。那如果说你从我这边的电脑下载，速度应该会快上很多。那利用这样的可以做什么呢？你如果要分享一些档案给你的朋友的话，甚至是国外的朋友，那以往你怎么办？可能你要也是要放在某个地方吧。你现在可以怎样？直接把你自己的电脑变成一台什么了？一台所谓的云端伺服器。 OK， 好，那请各位试试看好了，大概两个地方，我再把重点提示，按右键，这边按右键开启这个共用区域网络里面的详细资料。那你把这个 IPv4 的位置告诉你旁边的同学，请他帮你试试看。第一个，第二个的话呢，
就是自己再分享一些档案给你旁边的朋友吧。然后再来一句啊，我建议啦，你可以利用你的家里电脑哈，分享档案给你无远佛界任何地方的朋友啦，也许最好是在国外，你会发现哎，他会跟你讲哇，你怎么这么厉害啊？你可以这样自己弄个伺服器哦，其实真的很简单，只要一个这个就可以了。OK， 好了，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也就是说，你自己的电脑哈，也可以拿来当成伺服器使用，不过前提特别注意哈，就是你不能关机，你一关机别人就连不进来了，哦。那你只要告诉他说你的 IP 位置在哪里，那一般的话哦，会有这样的状况，就是像中华电信哦，像你们家里的那个那个 IP 位置哦，它可能是浮动的。所谓浮动，就是说它一段时间会改一下，一段时间会改一下。所以那个 IP 位置哦，如果你家里是浮动的，你可能就一段时间 check 一下你的 IP 位置有没有被变动，哦，除非你去申请一个固定的 IP 位置。如果你申请一个固定的 IP 位置的话，那基本上，哦，就没有问题了。好，OK， 试试看，哦。